章子怡汪峰这对明星情侣公开恋情以来就受到不小的非议，不过两人依旧爱得绵密，爱得深沉，完全不在意外界的目光。近日汪峰在微博上分享自己最新的音乐作品，顺带拉着国际章走下神坛，秀了一把小恩爱。章子怡为了宣传未婚夫的新专辑可谓是下足了功夫，先是出演汪峰无处安放的 MV 女主角，随后的宣传更是给力。15日，汪峰的第三首单曲《你走你的路》首发，这首歌改编自伦纳德·科恩的甜蜜小诗，十分有感染力。汪峰写道，一直喜欢伦纳德·科恩的歌诗，极简的语句道尽人生百味，新专辑唱着晃动着，并向永远的科恩致敬。来自诗句中的那句你走你的路我也走你的路，更是道尽了文艺范儿的爱情。前脚汪峰刚刚上线新歌，后脚章子怡就来加持，转发微博并写道，我走我的路，你也得走我的路，宣传之中又透着一把小恩爱的架势。 Yes 娱乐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